多人点各方面，觉得哎这些都能接受还可以，那你就要考虑一个点，就是这个性质是能接受，所以不能吃得下来，能吃得下来，而且那你可以去考虑这个点，那就可以去做的。再者你要考虑一个点啊，不要指望着说我去改革它，现在网上好多说我改革它什么发家致富赚好多上万笔，不要相信，没有那么容易的。生意都是靠人做的，虽然讲咱不至于说去赚那么多，但是咱让你消费买申请高到账5元。而且不管说赚多赚少，这个摊位是你不用去看别人脸色，不要去等着去发工资，因为现在其实有很多签工资，因为有好多来找我的一些人是跟我说他们为什么考虑去做，就是因为他们在工厂里上班，或者说是在厂。